哮喘呢，目前确实没有办法实行生物学上的根本治愈，就像高血压、糖尿病一样，你说它能不能完全治愈，这个都要打个问号了。在这之前呢，咱们要除外以下2种情况。第一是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它的症状相对比较单一，跟普通的哮喘它的区别仅仅在于仅有咳嗽，而没有喘息啊、呼吸困难等等这些症状，并且一般是刺激性的干咳，很少有痰或者是根本没有痰。咳嗽在夜间或者凌晨的时候往往更容易出现，甚至是会更重一些。进行胸部 CT 或者胸片检查的时候没有明显的异常，尽管以咳嗽为主，但是应用止咳药、消炎药根本是没有效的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咳嗽变异性哮喘处于哮喘发展的前期阶段，如果能够尽早的发现并且积极治疗，就可以避免咳嗽变异性哮喘进展为典型的支气管哮喘。第二呢，是胃源性的哮喘，也就是胃食道反流引起的哮喘，具体是这个胃液反流，咽腔反流上来以后，刺激咽喉或者是气道，进而导致支气管出现持续性的痉挛，导致了出现相关的咳嗽、喘息这些症状。患者除了有喘息、呼吸困难症状以外，往往还会伴有反酸烧心胃胀胃痛等等这些消化道的症状。如果是胃食道反流引起的哮喘长期存在，会对患者气道造成慢性损害，这2种哮喘都属于特殊情况，所以说需要仔细辨证，并且进行针对性的治疗。有的哮喘患者背后是有特定的原因的，他的病情严重程度是不一样的。